诉衷情，健康，宋·仲舒。中山影里看楼台，江烟晚翠开。六朝旧时明月，清夜满秦淮。寂寞处两朝回，暗愁怀。听花雨细，水树风闲，又是秋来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紫金山巍峨的轮廓中能看到层层叠叠的亭台楼阁，夜晚的江面上雾气朦胧中依稀可见山峦的青翠颜色。明月曾经俯瞰六朝古都，清冷的月夜笼罩着秦淮河。寂寞的岁月在每天的早朝和暮夕中流逝，暗自惆怅伤怀。岸边的花朵沐浴着秋雨，微风悠闲地拂过雨中的树木，又是一年秋季啊。